平安欢迎各位来参加第162回世界台湾文化论坛。今仔日咱要讲的是要来介绍台文新眼光这本读经手册哈。其实这本读经手册是白话字圣经读册会的一个成果啦哈。自开始当前一群朋友就开始利用这个网络当网络聚会安尼吼，一直进化，一直进化来，到尾怎啊变做讲用这个经一个经节互各位会员针对讲鼓励各位会员经一个经文来写因的回应，了后经过校对大家开伫网上轮流来读安尼吼，即马较有固定我这会员即马差不多有7、8个啦吼，固定有咧出席的平均人数差不多是6个安尼吼。好来，我来看这个 PowerPoint 哈，这是第2页哈。聚会时间是台湾每礼拜六早起10点哈。这个网联是只用 Google Meet， 就是含今仔日咱即马这个网联拢是同款的吼。就是讲白话字圣经读册会是5点半到6点半，来休半点钟，咱7点才开始咱的世界台湾文化论坛先开始合作这个读册会无合作查经的因为迄当时当开始的时阵，咱是想讲这教会内人要读白话字可能安尼要推动较歹推动的款啦介绍我的经验是安尼。毋过伫教会外有寡青年因足爱读白话字，爱写白话字的所以这就是为其实自早这个读册会就是为教会外青年设的啦迄个受众就是想讲看会当教会外青年会当入来读无安尼啦查经和读册会应该是无啥共啦，咱无来合作查经班合作读册会希望就是讲咱会当咧读经的时阵会当讲，毋是干那牧师伫遐讲也是讲一两个长老伫遐讲，希望是咱逐个拢是会当轮流来讲轮流来发表而且我来分享2个故事啦一个故事就是迄个23届世界台语文化营来伫阮教会来伫阮教会举办啦了后我有含2个台湾来的青年谈道啦咧谈道中间因感觉讲迄边很足感动的因毋捌来过教会过伊甲讲刚才入来教会开始咧唱圣诗的时阵因就挡袂牢，一直流目屎安尼可能我嘛毋知什么原因咱会当讲圣灵感动嘛会当可能讲因是第一遍有迄个机会来听着台语来咧吟圣诗啦这场这个台语文化营是23届的世界台语文化营普通有时即马大部分拢伫台湾举行毋过有几遍介少有3、4遍是伫海外举行即个2019的时阵咱就是第23届伫洛杉矶的多米塔的所在借用即个南湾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场地来举行我现在还要特别讲即场台语文化营咧，因为即场台语文化营足真重要啦主要是有应该是6位8位的台湾青年来参加因为即场台语文化营了后，伊生啥物款？伊生足侪物件出来呢。伊生台湾通信30档纪念特刊因为迄个吴夏美登去了后，
会感觉哦，咱来较海外有遮侪即个台语运动的代志吼，因拢毋知影，所以想讲要来编一本特刊安尼吼。哦了后，搁来咱即个世界台语文化论坛，嘛是因为迄阵啊要编即个台湾通信30档纪念特刊，所以有伫遐开始办读册会。读册会就是讲办台湾通信的即个读册会。了后，即个编辑的时间结束了后，就怎变做咱即个世界台湾文化论坛。世界台湾文化论坛的用意就是讲，较注重用讲的啦，吼，用咱主要是要用台语来论无共款的文化的议题啦，吼。来个生即个就是生即个白话字圣经读册会，吼。所以咱即个白话圣经读册会嘛是按为即场吼，有即场即个23届的世界台语文化营生出来，吼。了后，咱咧讲的即本即个。这本哈，遮无伫遮哈。咱即个白话，咱即个新安公新安公的即个手册哈，读经手册就是对即个白话圣经读册会生出来安尼吼。所以是第二个故事吼，我再来讲了吼，就是第二个故事我要分享的，就是讲你第23届世界台语文化会了吼，大家有决议啦。所以讲，若第24届吼，要去台南新航医举办啦，阮就一群人吼，但是我若无记毋着，林准局长了嘛有去吼，拢总差不多10数个人去拜访台南新航医。迄当时的院长是王宗尧院长吼，伫遐我就是拄着即个林德东牧师啦吼，伊当时拄好新航医毕业无偌久诶款，拄毕业诶款，是迄当时是团队伫遐咧等待咧找教会通去安尼吼。迄当时我就是熟悉因，我感觉因两个翁仔某拢即马拢牧师吼，因都无简单吼，因厝就是住伫即个新楼幼稚园下边因诶囡仔拢是全台语在生活吼。因抑搁伫台南诶时阵，因有一个构想，就是讲因要访即个伫加拿大，迄当时一段时间伫加拿大吼，因要访加拿大诶方式，就是讲来办迄个幼儿园吼，用安尼。鼓励即个社区诶父母吼，是讲主要照顾人，带迄差不多会晓家己画摇珠诶囡仔吼，差不多免下摇珠诶囡仔来啦吼，伫遐逐个来借一个场所来遐聚集，先煞伫遐会当用台语来交陪来生活啦吼，所以是差不多是安尼啦吼。这是离即个咱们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会后吼，大家做伙翕个相吼。你有即个罗马字协会，台湾罗马字协会吼，搁遮台湾国的遮青年吼，拢有举即个旗举迄个牌来，遮有留三位啦吼，留3位，因为因袂当来，毋过咱用即个留这3位要来纪念。对台语文有贡献的人吼，第一位是即个王玉德吼，即个第2位是蔡正良吼，第3位是聂良伟安尼吼，这是迄个咱迄场台语营吼，拢总有8场啦吼，拢总有8场的即个讲座啦吼。即场讲座应该是咧讲台湾的一寡，我袂记哩啦吼。反正就是3天2暝3天的即个会，拢总有8场的即个讲座安尼吼。遮你看，遮拢是台湾来的青年吼。即2位青年应该是台湾国
干部吼青年吼，这位我较记袂起来，若有人知影的，来讲吼。遮就上倒边这两位是迄个艺团吼，艺团科技的青年，因来的时阵，介成差不多敢26、7岁安尼尔，还个足少年吼。上正边这位是林中庸牧师娘吼，伊是光严团契的总干事吼。中这位是迄个张福柱会长吼，伊是即个台乐会台乐会理事长。这位是即个单雷吼，吴景如单雷作家吼。这是虾米啦吼。咱用虾米，我咧送伊一个即个世界台语文化大赛吼，即个买一互伊吼。伊转去了后，伊就主动来找我讲，是毋是咱来编一个即个台湾通信的30档的特刊吼？这是另外，这是迄个上倒边这是何新汉教授，台中的教授即卖就是咱即个世界台湾文化论坛咧有4位共同发行人除了我以外，有何新汉教授，有张福柱医师佫有吴景如医师，就是单位安尼吼。中这位是即个周清玉咱计划是差不多伫明年清明的时阵，要去周清玉因迄个彰化台语文创意园区来办2025年台湾文化论坛的奖啦这位咱拄则较底这是咱的讲者啦是即个林俊尧张乐这是主吹的即个全民台语圣经我甲恁讲对，这落去我即马就是我拄则咧讲的即个台文新眼光试读本是用汉字写，即马已经有出2本即个马克的即个读经手册，1到7到8到16已经出版3本啦来，安尼我下骹我先甲时间交互即个俊玉张乐本地我是有准备一篇篇文章啦这是个人感想想讲顶下若有时间，咱会当大家来轮流读看卖这就是差不多阮平时即个由于圣经读册会的运作的方式，就是安尼我先讲到遮我就俊玉张乐，请你准备OK， 无啦，你爱准备啦，你爱装 PowerPoint 啦。好来，大家平安，方便啦，叫我爱看到你。平安平安。平安。好啦，你的 PowerPoint 还未使。好来，我即摆感谢有这机会来甲大家分享这个全民台文圣经啦我先讲就唔好搁讲台语圣经，咱台文，咱有文，唔是干那语尔台湾的圣经讲话足害，就是讲你有中文圣经、英文圣经、日文圣经，就干那台语圣经、客语圣经、原住民语圣经，这甲咱变低啦所以阮有真侪人感觉讲，咱就爱叫全民台文圣经啦。OK， 好，下一页，这个萧清文牧师，咱知影嘛？了萧美琴副总统的迄个老爸啦伊退休的时阵，2013年退休阵，毋知是有一个阮的退休的迄个感恩餐会伊去咧讲话第一句话，伊就讲，伊做一世人的牧师，拢用咧外国人的圣经啦所以外国人圣经就是白纸的圣经，迄本圣经就是下文话嘛
下门话的圣经哦，咱路边讲也一来用，长老教会嘛一直加用，到就迄种代办印刷的时拢叫做迄个翕相的迄个过来印就对啦。应该要看人无啥会清楚，伊嘛还过来印哦。所以伊讲伊退休了后，要来甲遐个下门话拢啊改做咱台湾话来出即个全面台语圣经啦。迄当时也叫全面台语圣经哦。所以搁说咧。过来就是讲，我真感谢伫来报信了后，会甲大英上长老，伊会当迄个逐共个教会搁做厝边吼。我是感觉我一生内底拄着对我影响上大、上照顾的吼，伊就是拢迄个我拢讲伊是出钱出力搁出智慧的即个长老啦吼。时时刻刻我拢会当。向伊请教吼，伊拢真肯甲我指导吼。伊伫即个，所以建议讲，着爱成立一个专门台语圣经一个协会吼。来出即个肖像文牧师伊所想要甲即个圣经下门改作台语的即个工作。所以有成立即个协会吼。大英长长老是。英务理事长啦吼，阮大家拢对伊足尊敬的。即个协会主要是肖正文牧师甲罗英祥长老吼，大家斗阵啊，想讲要安怎甲即个咱台湾人有咱台湾家己的话的圣经，通好读下来啦吼。搁一张，所以即个。爱先讲即个，咱世界台湾人基督教协会吼，有一个组织啊，全世界的所有基督教的遐个联合起来的一个协会。伊伫迄款的迄当时敢伫湾区啊，伊开世界年会的时阵吼，迄当时萧正文牧师谈我就去遐参加。因为遐真济牧师拢是萧正文牧师做台南实验院院长的学生嘛。大家讲我请伊去你报告，去你报告讲说你要希望咱台湾人有咱台湾人家己的圣经，莫阁用即个下门话的圣经啦吼。大家就感觉足好足好诶，就将我讲好。阮就开始咧计划咧创。当时过2年了，就是咱长老教会设教150周年啦。所以目标就定伫迄个2015年吼，150周年的时阵要出版所以迄2年的中间，会使讲我一生内底压力上大的吼，做即个要做即个工作较侪无简单。虽然我伫信望的网站面顶已经有即个上网巴结的圣经，甲即个红会圣经拢渐渐有伫创伫做啦吼。迄个台湾有一个台湾圣经公会的伊就伫讲准备要重新翻译台语的圣经啦。内底嘛就有人建议讲，就先为下门话巴结的圣经甲改做台语来先出版。但是因即个工作讲，但是就是讲建议的人提出即个建议，无互因接纳就对啦。所以因硬要重新翻译吼。所以因重新翻译的时候有出叫做现代台语译本啦。即马新旧约嘛，即马嘛拢有出来啊吼。
啊，但是因了伊的事业嘛，伫写讲因了沿用迄个泉州腔，就是迄个圣贤公会董事长的洪秀强牧师伊的海口腔就是泉州腔啦。啊，其实是厦门腔啦吼，因保留到即马，因了无100%甲改做台湾的普遍腔。台湾已经甲厦门共款，迄当时有漳州甲泉州的人拢移民来台湾，啊，台湾岛内底啊，交通愈来愈发达愈接触，啊，所以即两种腔口已经有形成一个叫做台湾即马目前的普遍腔，哦，就是以高雄市做中心的中南部的腔口，这是较侪人讲的啦。因为因迄个厦门话遮较台北遮的人，较我泉州腔遮的人，伊台北北部就无啥要讲台语嘛，啊，所以南部的人较有去讲台语，所以中南部的腔口即摆诚做普遍腔。所以阮伫翻译这个圣经的时阵，一定是所有的拢来改做台湾的腔口啦。所以你全面台语圣经你若有甲读的时阵，你就知影讲读起来，感觉讲，这就是咱台湾人的圣经啦。OK， 个下一啊，哦，讲到这个出版的时阵哦，上起初阮是有出一个叫《圣经的爱情智慧文学》雅歌箴言汉罗鲁语版，这个的原因就是讲我有伫开发这个汉罗鲁语，鲁语就是汉字面顶有标这个标的字就对啦。哦，要安怎读？真侪汉语咱拢无得读，啊，尤其汉字佫足一种读法的嘛吼。啊，咱有一个甲标迄个音类，啊，我摕来用上电脑看时就感觉哇，这足好足好诶！哦，啊，我就去甲创一个软体，去会当甲出版做出这个版本来。啊，互伊的这个样品的时阵，就是圣经嘛，我先去新约先创，啊，伊互迄个摕互伊的时阵，看着欢喜甲，啊，伊一工敲电话甲我讲，伊有一个朋友，毋是基督徒啦吼，啊，伊咧，伊讲感觉即个汉罗鲁语足好，即个台语足好诶，伊问讲敢要有迄无上帝、无上帝诶迄个汉罗鲁语标是遮诶啦。啊，来印象就要随时就发现讲，哎，雅歌内底拢无半字上帝啦，哦，所以伊就选雅歌，哦啊，互伊读了惯一了，说咧就是讲，即个箴言是智慧文学，所以伫圣经出版以前，我有先出版一个啦，啊，说咧先出新约副诗篇箴言，哦，啊再即个新旧约全书诶汉罗版，啊甲标语版啦。这样咧，阮会伫长老教会150章，释教150章呢，纪念的时阵，迄当时将咧用这个上好的来献予上帝啦。啊，阮这个肖像文牧师甲罗恩上长老定下伫讲，咱就爱用上好的献予上帝。哦，啊，所以阮这个团队大家拢尽量来拍拼来做啦。啊，这个就讲内容上长老尤其特别强调讲，咱一定爱革新、爱进步、爱正常化，哦，所以革新进步，所以咱的这个全面台语圣经出版出来了，真侪人摕到了，啊，问讲啊，你太无信约，哦，内容上长老伊就甲肖像我说讲，咱是先有信约。到旧约嘛吼，照历史来讲，先做新约。啊，咱定下嘛讲新约、旧约，吼，新旧约圣经做新约，所以阮这圣经啊，这个新约放伫头前就对啦。吼，一般人感觉袂习惯咯。啊，讲你太无新约，我讲你去变去头前诶，这是真大诶迄个改变。啊，无一个讲，就是讲咱台语诶。人名甲地名的问题，互咱即个即个圣经也是到目前拢真侪拢用迄个华语
个汉字直接读台语过来啦。安尼时阵，迄个音介原来音就拢走起来。哦，就讲人讲耶稣，其实人是耶稣咧，人伊名是耶稣咧。咱就因为华语翻做耶稣，耶稣就甲读做耶稣，甲耶稣才改名去啊。你叫耶稣也基督耶稣的时，耶稣无一定听有讲你是咧叫伊啊。哦，这是甲即个改做甲原文较接近的迄个音啦。阮为着改这时，阮咧做一个对照表嘛吼，这是足大迄个挑战。就是过去的牧师，伊讲遮济了，伊就建议一个讲，甲人名甲地名甲改过来吼。阮足勇敢甲改吼，加在足济真侪人拢有斗骹手来甲即个新的甲旧的对照表。即个方面听，敢若嘛有斗骹手着的款咯。林方面温馨恁吼，伊是伫波士顿遮，甲我斗阵吼，足好。伊若伫遮时，我足欢喜，就是讲所有电脑出问题拢伊解决啦。伊电脑专家诶，就讲阮遮做遮济遮拢爱用电脑诶工具嘛吼。伊当时这温森林吼，林方面先生，即马搬去迄个 Houston， 我知讲电脑拢出问题咯，毋知要找什么人诶。OK， 讲第一条诶，OK。讲了即个。大家第一步甲即个厦门话改做台湾话，邵正牧师伊的建议已经达成啦吼。落尾有即个周峰嘅牧师，我想大家拢知影啦吼。是伫北美教协，我当年拢是 keynote speaker 吼，拢伊咧讲，伊较是有影对圣经啦，对各方面咯，较是我足佩服嘅啦吼。伊讲。咱即个圣经，拢有一直咧有这 new version 新的版本出来，有新的抄本发现，也是新学家感觉讲对一句什么话爱安怎翻较好，拢一直咧改进。咱现在中文的英文版嘛，已经敢若较5.8版啦，但是别个的圣经咧也伫0.0版啦。迄当时。迄个一个开始，到即摆一直拢无伫update 啦。周方个牧师伊就建议讲，咱要 update 所以伊嘛安尼，邵正文牧师嘛亲身去伊伫迄个旧金山嘛，旧金山的教会即部会去找伊去拜候伊吼。了后伊个专工来波士顿所以阮4个。会当斗阵来研究，讲要安怎甲即个别个的圣经即个版本会当 update 啦。结果邵正牧师就爱去找一寡圣经学家咯，一寡遐人来斗骹手咧。可惜就是讲，毋知是嫌即个协会无钱，拢爱做义工诶吼，也是安怎什么原因，拢无人要来参与就对啦。即个。这周方嘅牧师伊要过来讲，无，伊要来创，其实这是足大诶工作，毋是遐简单啦吼。搁再来，OK， 咱知影叶凡牧师，伊是即马伫北美洲诶新学家，会使讲上 top 诶啦吼。伫北美教协诶时，又是甲伊嘛做 speaker 来诶时，我就甲请教。我伫甲请教诶时，伊就讲伊就讲你这条我认得咯。你做专门台语圣经，我讲你哪会知？其实伊嘛足关心即个台语诶圣经啦。但是伊就一直拢伫美国无法度来参与，伊话足好诶。所以我甲讲，阮拄着即个困难，伊就甲阮建议讲，即马英语版诶圣经update足济嘛，不管安怎，咱会当参考英语版诶，该当 update 部分，咱甲 update，甲有新诶版本出来，所以来种经络嘛讲，安尼足好，咱就照安尼来做。所以阮
感谢上帝，就是阮这个 teamwork 上帝拢会安排人哦。阮教会内底有一个叫宋丽娟长老，宋丽娟长老伊英文足好，伊台语嘛足好诶。伊就是甲陈先生长老斗阵学标字，然后阮斗阵伫做遮个台语时间，伊拢足投入啦吼。所以这个英文圣经要找遮圣经来update，所以伊就规个甲收集起来吼。搁伫内影上长老诶即个指导之下，迄当时这足够少社群牧师已经望子文调吼，伫即方面伊就无法度够有安尼伊来安尼亲身安尼关心来指导，这足可惜诶。毋过总是阮有完成吼。过底的牧师伊嘛真赞成安尼吼。我搁要讲就是讲有一个叫陆一仁博士，伊是咱台湾圣经翻译的专家啦吼，陆一仁博士啦吼。我伫讲遮个年纪较大、较前辈的牧师，我会熟悉遐济原因，就是讲我有开发即个输入法，用白话字输入法啦。遮个牧师因为要拍字，电脑要拍字，因就袂晓补啦，足痛苦的啦。所以我创即个用白话字输入法咧开始的时阵，哇！遮个年纪大的牧师就拢成做好朋友吼，大家伊拢会去参加即个北美教协，会感谢梁光长老吼。伊话伊个介绍，迄个过底的牧师，早我斗阵早去参加即个，去参加诶时阵，因逐年都安排我一定要去开课教即个白话字诶输入法啦。所以我会捌遮济款诶圣经牧师诶前辈吼，真感谢上帝，我就感觉讲，我安尼一生啊行来吼，确实上帝引带，确实有影足重要诶吼。好，互阮即个团队会当一步一步，阮讲用上好诶献互上帝上主，就是阮尽量尽力就对啦。无讲真真在在。当然，阮诶能力有限，所以做出来物件嘛，无一定讲100%真好势啦吼。所以阮就创伫网络面顶，大家会当来读来大家提供意见哦。OK， 搁下一张。OK。即马即个新约，阮副主编主编吼，即个林世良牧师，伊来主持即个罗永祥长老的个别礼拜的时阵，伊就知影讲罗永祥长老的交代爱做的代志吼，即马已经有只我伫完成吼。但是要出版圣经吼，即马就是讲，爱有一笔钱啦吼。所以林世良牧师伊就讲好，伊奉献钱已经寄去即个台湾教会广播社已经奉献，钱已经去啊，奉献互因啦。即马阮咧即个阮所做的遮新约副词编经言，阮先伫即个网络面顶，互大家读啦吼，搁做咧。伫即个阮创伫网络面顶哦，阮就创汉罗版甲全罗的台湾语版吼。我先讲即个台湾语就是讲，咱即个海粉无海粉的台湾语啊。罗永祥长老伊就感觉讲，白话字为白刻了了后，一直就拢无搁伫改进啊。咱看白话字的历史，伊头拢有真侪拢有改嘛吼，一直伫改进啦。刻了以后就拢无搁改。罗永祥长老伊嘛感觉讲，即个主要阮出即个白话字圣经，
阮印象长老的小弟，伊捌一个牧师，伊专门伫修个台语圣经啦，还即全世界各种语言的圣经嘛。啊，阮送伊一本，啊，一本了伊就随甲拆开看讲，啊，恁的台语才写者海份啊，啊，伊海份是伫练字用的啊，Father in law 啊，这三字甲连起。咱大家，咱迄个白话字甲当作连音嘛。所有的汉语一音一音伊拢甲连啊，哦，啊无该连的伊嘛连啊。即摆愈来愈侪人哦，现代的遮的人伫写台语的时，足侪拢凊彩拢连啦。啊，较早明明 Good morning 是2字的，啊伊嘛较早嘛甲连做1字啊，连到遮的。啊，赖永祥长老伊的丈人，迄个老天文有出真侪啊，迄个白话字的册嘛。伊当时伊出的时，伊就无用即个海份啦，所以赖永祥长老一直感觉讲，即个海份确实无路用。尤其王玉德个牧师，王玉德长老，王玉德教授嘛捌讲，伊看到这白话字圣经，不白话字，啊，迄个海份敢若咧做大水咧，哦，这敢若无用物件，敢若咧做大水咧啦，啊，所以，赖永祥长老就讲，咱即马要出的圣经。就是用白话用台湾字无海份啦吼，所以咱伫即个网络面顶，阮已经安尼搭伫面顶吼，啊，迄个吴仁锡，即过得着牧师就是吴仁锡啦吼，伊足够读台语的，台语的录音足侪拢伊录的啦吼，啊，感谢伊就讲真欢喜来录，为新了护士免情缘吼，伊一字一字啊甲读，所以网络面顶咱若有时间去哩看吼。就当看因这，啊，这个过这个牧师，伊真欢喜要来斗下手，毋过伊感觉讲年纪大目睭歹啊，啊，但是讲上帝的话是用听的，所以牧师娘录好了后，伊就落去听，听了感觉讲，都有需要 update，哦，就甲因讲咧，啊，所以伊有提供足侪真好的意见啦，吼，有用听上主的话。来做这个校正的，读书咧，做一张。真无简单哦，台南市人伊4个院长安尼，因为做专门台语圣经哦，咧会当斗阵做伙哦，就讲阮创会理事长是萧正文牧师，第2任的理事长是张德雄牧师，无久就过世去，啊，第3任理事长是黄碧湖牧师，这拢是院长啦，做过院长的哦，啊，第1任、第2任的即个商务理事是王宗尧牧师，哦，阮3个，啊，即大家知影周慧文教授，伊嘛是阮的商务理事啦吼，所以拢有提供真侪真好的意见咧，我阁说咧，OK，我要讲即个陆毅仁博士吼，特别提起就是讲伊。这蔡天理牧师，蔡天理牧师就是圣言公会理事，迄款的总干事啦吼。伊出作，伊的时代出作侪圣经的。啊，伊啦，我啦，大概转去台湾吼，拢会蔡天理牧师拢会招去看即个陆毅仁博士。啊，陆毅仁博士，伊拢真肯甲我指导啦，伊感觉讲。阮全面台语圣经伫行的路线，因圣经讲话拢无想着应当爱安尼做啦。哦，所以到即马为止，伊就感觉讲足期待即个全面台湾圣经会当有好的即个产品出来哦。所以我拢大部拢用 email， 所以我 email 拢有甲留起来吼。啊，带互赖永祥长老看讲，哎哟，有影我伫做遮个工作是伫做真诶，毋是做假诶啦吼。我阁说咧，哦，
就讲过底的牧师哦，伊一阵仔来斗骹手哦，伊讲伊袂使出面，因为伊即摆还伫领联合圣经公会的退休金啦，所以伊歹势出面，但是私底下拢会甲我指导啦吼。就这我拢等去台湾，拢会去因兜，这伫因兜啦吼。伊即马伫个咧，迄个台南迄个伊的祖厝遐啦，吼，伊改下了，我大概转去拢会去找伊吼，伊伫遐咧指导的故事咧。哦，这拄则有讲过啊吼，我印象中咯，阮这庙宇圣经吼，我较伊好我感觉即摆一直爱做爱努力的，就是讲革新进步个正常化啦。咱的庙宇啦进步啦，爱个正常化，毋好传一寡海份遐尼济吼，迄无路用的啦。啊，真济人，尤其遐做老师伫教庙宇的人，讲我咧，即个有安尼加足好势读啥？我讲你教学，你海份，你准讲是即个伫教庙宇的迄个工具。但是你嘛爱甲讲，咱以后咱的台语文、台语是无迄个海分哦，免有迄个海分的。就台湾所有的台湾，大概拢也是无 TAI、WAN 啊，啊，就干那 TAIOAN 有一个海分咯，这嘛足奇怪哦。啊，所以阮即摆已经即个数字法嘛已经有迄个阿勇有甲即个数字法。改做会当用会无害份的，所以讲即摆你若有新的数字法，你甲加落了后，你伫拍的时阵，伊出来就是讲有两种互你选，原来的标是有海份的，啊，甲无海份的台湾是互你选啦。啊，阮新往来的网站我刷咧，人问吼，嘛是有迄个。无联字符的标字，就是台湾语啦吼。啊，阮即摆即个全民台文圣经吼，一边是即个台湾字，啊一边是汉语版啦。哦，你看即个 Word 的当然已经新了四篇前面拢排好啊，即拢送落已经顶落一排。哦，伊对 Word 的排版嘛足好咧，排到足水的哦。互因即摆。现迄个咧，广播社伊要出版的时，直接就将这去甲改做迄个因地在的要因圣经的，啊因就会当出版啦，个说咧，哦，这新了哦，所以阮是用台湾普遍腔，啊台湾是汉语对照啦吼，全民即摆叫做全民台文译本啦。专门的台湾入面新约复习免经验吼，希望大家祈祷中为这个时间祈祷哦，和这个广播社哦，即马过了年，可能正经圣诞节较无用，过了年就开始摆办来进行的，不错嘞。好，感谢结束，多谢，多谢大家。老瓜时间。我知有啥物问题？好，安尼吼。咱即码咱先用几分钟吼，咱先来针对拄则迄个林长老所讲的来回应啦吼。啊了后，咱迄个林必栋牧师，伊嘛有甲咱准备一篇文章吼，啊要互大家安尼来读来试看觅啊吼。啊，若佫有时间，我嘛有准备一篇有关即个圣诞节的感想的文章安尼吼。安尼是毋是咱即马吼，有要发问的人，咱就麦克拍开吼。啊，你就来问，咱今仔人较少吼，所以咱会当直接麦克拍开，啊，就来问。大家搁咧想的中间吼，我先来问即个。请教这个林俊玉长老啦，哈，
你敢捌看过这本册？这本啥诶？这本册这是1987年哈，叫做《路加福音》，路加福音段哈，汉德契下啦，啊，伊这是要甲这个巴克咧遐一寡下问话文化。你这个小会当甲切掉啊？你个拍本袂使收起来，安尼较好势。安尼看到，安尼看到落。OK， 这本是第两位哈，伊伫夏威夷的时阵含这个牧师哈，这叫做柯明昭牧师，个一个陈正王长老因做伙，伊在伫夏威夷迄阵啊，柯牧师搁伫夏威夷的教会，因做伙甲路加福音哈，这个巴克勒的版，甲伊改做较台语腔，毋是台语腔啦，较台语文化的啦伊咧改，伊规本册拢有写讲是安那要改安尼，伊有迄个文化即个说明就对啦这本册是由迄个人工出版社出版发行者是夏威夷台语教会，出版的日期是1987啦所以伊内底才有足侪即个即个伊足侪资料啦、书库啦，啥物这是安那是安那较会问话，较离台湾社会大家听较无像教会内咧使用的话，教会外听较无，尽量要改互较教会外人较好理解即个语法啦。所以咱遮毋知有人捌看过这本册无？可能无人都毋知影。所以检测图书馆的有人应该是绝版的啦，毋知人工出版社还阁有无？应该是绝版的。好，安尼其他有人要即个何明兄，嘿，另外伊看到你，多谢，点了，林长老，真久无看。我提供一个感想吼，你头仔讲迄个海粉啦，讲即马台文圣经，你咧准备咧做这工作内底，对台文的圣经来讲，你感觉海粉就无讲，就是无合讲做一个真正的文字的时阵会用法内底加较无路用安尼啦其实我伫咧Twitter 内底嘛一寡写台文的人伫遐我有时会甲因淡仔安尼试食吧，讲话拍字有诶无安尼真侪人嘛是咧讲海粉无路用，嘛是咧迄个像讲 promote 安尼讲，你写台文的时阵莫用海粉，你字要甲连起，你甲连起来是你就是敢若足正常的迄种拼音字的这种文字的时阵，安尼就连起来是加海粉的时阵，伊基本上的意义是敢若是两项代志，有两个不共款的意义，也是意念，也是一种敢若讲一个形象的迄个物件要合起来的时阵，再用海粉，两个物件合做伙，两个要连做一个意思的时阵，再海粉安尼。所以讲，这个是台文的一个进展，一个革新的一个，安尼讲，就是要安尼行，就是大家久了就拢会安尼行。我是讲，甲你分享一下，应该是你嘛应该知影，讲伫咧台湾要写台文的人，嘛是有看到这个需要，要甲海粉摕掉安尼啦。懂我啦？多谢。即马利用的人愈来愈侪啊。尤其 Facebook 面顶，已经真侪人拢安尼用。即个桂顺亭，你有利用无？什么物件？点的走起来对，什么物件？桂顺亭伊 Facebook 嘛是拢无海粉啊。
真侪人诶。Facebook 得到即2工咧开始用，无讲真实。Twitter 较济，Twitter 嘛足侪啦，足侪人写台文，但是咧讲莫用海粉安尼，其实嘛也有人咧会安尼争执安尼，会咧讨论争执安尼。所以大长老伊嘛讲，着爱找遮台湾遮目前遮诶学者吼，台语文遮学者来推动啦吼。即摆因大部分诶意思是讲，即摆标字甲即个汉文吼，即教育部着伫安尼吼，武较无啥，也未真稳定啦吼。所以暂时嘛，但是伊嘛感觉讲，我私下遮该做诶准备诶工作拢也做好势。到时要有输入法，咱有输入法，网站有网站哦，拢阁有出版品啊，所以才无冲突啊。林真啊，你讲我较早之前有甲迄个龙江长老有甲分享过，讲我咧拍台语诶时阵吼，我咧拍字拍台文诶，就是用拍台语啊，拍台语即个 app 啊。我咧用来拍台语拍迄个罗马里的时阵，我用的 app 是叫做处理图，叫做拍台语。对。有啊，即马就是迄个5月米开发的啊。你讲的进前就一个罗汉卡。罗汉卡，我有听。你讲的台文处理法是倒一个？你讲你咧用的？信望的处理法啦。信望的处理法。电脑用的啦。电脑，我这是拍台语是迄个手机 iPad 用的。对。因要开发即个时，思考拢来找我摕啊。除了罗汉卡迄个，我嘛安尼甲伊熟悉啊。罗汉卡迄个是台积电的研发部的主任咧。伊第一个罗汉卡伊出来了，大家都用甲足好势啊。安尼我讲吼，咱最后一个问题啦吼，咱等下来较顶有时间会当去继续讨论。咱这最后一个问题，请这个清准兄吼，你拄好举手吼，了一个问题。咱了来读，请这个必东牧师，你准备来分享这个后田的春天这个文章，安尼好无？我对这海粉吼，小可有意见啦。当然，即马少年的吼，迄个是有影真好，真济迄个，那像咧画口号的时阵吼，做写安尼是，那种看起来真好啦。不过吼，我徛伫即个，那恁若真正是对白话字吼，即个吼文字的探讨吼。因为每一字实在讲白话字吼，迄个音调号啥物吼，一个字吼，实在是就是一个字。因为咱拢像讲本音，咱若咧写白话字，拢爱为本音去。所以本音去，搁一个斗一个本音。我若建议讲，你若感觉海文足济吼，你就甲空 space 安尼就好啊。我见你着 space， 因为吼，你像讲 OK， 你头讲新约 SIN。IN 了个 IOK 约安尼新约安尼吼，你拢啊写做伙哦。若袂晓白话字啊，你若个教外国人也是教拄啊去学白，因为伊会读做新呢学安尼。迄就是若照英文你读，你无海分嘛，你就规拢连做伙，你袂读新约，你会读新呢约安尼。我想讲你。准约兄吼，你的准约啊，你若无海运就准你学安尼。你学就无台语啊？嘿啦，若无海运啦，无海运写做伙的时阵。我知台语就无那个音嘛，所以你就袂去读安尼啊。对啦，咱若台湾人会袂去读安尼无毋对，咱台湾人主呢都无not make sense。毋过你若对一个完全袂晓台语啦。像阿勇也是啥物人，也是讲咱的第二代囡仔要甲教吼，会去 confuse 啦。我是这是一点啦。当然我是无反对讲你甲
和平，咱若台湾人会晓台湾话的人吼，得看真紧啦，原来是真好。毋过对迄完全袂晓台湾话的人，新的人要来学白话字落去，你敢若教迄个本音遐个吼，就雾煞煞。啊，你佫互伊有当时啊写落，伊就读会读个乱去。啊，咱头仔伫讲，像讲台湾的，即摆台湾台语字哦，敢若白话字，即个 A 甲 E。教育部一套都袂好势啊！我过迄吼，安尼落吼，我的意见啦，我是讲安尼，这是互恁做参考啦。哦好，是个，到遮。安尼哈好，安尼咱这段无事请你准备啦哈。啊，我简单来讲一个，我最近伫迄个咧使用 AI 的经验啦哈。我去用迄个 Cloudy 哈 AI。伊足厉害啦！伊个吼，你用白话字甲伊问，伊用白话字甲你答，吼啊！你用白话字甲伊叫做翻做英文吼，正确度拢足强诶啦。啊！我即摆用英文吼，我即摆去迄个 New York Times 啊，我会 copy and paste， 我简单甲写一个讲 translate to Taiwanese， 我无甲伊讲台语哦，我 translate to Taiwanese。逼一个规个拢白话字走出来，正确率佫不相当悬啦。所以我是感觉讲，拄则咱海份是毋是会提调？这就是慢慢来使用，经过慢慢这会走出来。这 AI 看伊会当处理迄个有海份无海份的，迄个效果会变安啦。我想是即马咱抑佫无够额的遮的 data 吼，无够额的 data 去来论即个代志。毋过，我相信讲，这进程会足恁啊紧啦吼。啊，咱今仔日吼，咱时间的关系啦吼，咱先来互表堂牧师甲咱分享伊即个一篇文章叫做《后庭的春天》啦吼。啊，咱了，咱若搁落去，我有一篇迄个圣诞的感言吼。啊，咱有剩时间，咱搁转来继续讨论即个台语书写的问题安尼吼。表堂牧师，你若准备好势，请你来分享，好吧？我有偌长时间？袂要紧啦，你这里用啊。你甲我讲一个，你10分钟啊？袂要紧，10分钟会算较长的袂要紧。基督徒相信讲，圣经是上帝所启示的记载伊的救赎，做阮信仰甲生活的准则。这是基督徒的信仰告白，所以要读经。啊，读经到底甲生活有甚物款的关系？啊，是讲这2000年5000当的物件，甲咱即马有甚物款的启示啊？所以我就用这篇来做一个说明。这是马可福音5章1节到20节。啊，拄则讲的迄个台本时间讲手册，即马已经出5本啊，到伫个路加第9章，今年会出第6本甲第7本。希望讲会当甲福音书创完了后，创新约，新约了后。我甲旧约来完成。啊，回应拄则的问题是关系海份吼，这伫我即马的教会，约有20几个人在学台语，啊，因为因是先学英语，才来学台语的，所以海份对遮个人不止啊重要，会当知影台语是安怎写的。这是我做一个实践者的观察啦。啊，咱即马先来读经，马可5章第1节到20节。咱来读，耶稣问伊讲：“你号做甚物名？”应讲：“我名做赢，因为我食的真多。”伊就切求伊，无得赶因出迄个地方。伫迄个山坪有大阵猪在讨食，因就求伊讲：“找阮入遐个猪，互阮通入去。”就按问伊，遐个邪神就出去来入遐个猪。迄阵猪走落山坪，撞落海，约了2000只。伫海里激死，顾猪的人走去，甲城内甲乡下的人讲，人就出来看所拄着的事是怎样，就来就问耶稣，看见迄个犯着鬼的，就是互名所治的，坐得穿衫害灾，就惊。看见的人将犯着鬼的人所拄着的，甲规定猪的事拢甲伊讲，
因就求耶稣离开因的境内，马可5章9节、9节、7节，这是巴特勒的圣经。啊，因为这本册、这本读经手册在出的时阵吼，拄则所讲的遐个物件拢还未出现啦。什么台文圣经啊、全面台语啊，是讲迄个现代台语圣经拢还未出现。啊，这篇的作者啊写讲，这叫后庭的春天。咱有当请润婷来读好无？看你有伫咧无？你要试看卖无？迄阵我咧刷卡，哦，你刷卡我。看着，你讲即摆看着好，无紧，应该会使我看一下，我看手机啊。我看着我放大来说，后庭的春天，迄个人互贵妇心，住伫房仔埔，大声嗷叫。用石头伤害家己，阁有大气力，可能会较敢有，还是我即摆未看，可能会危害社区。一般人对迄个人会感觉无爽快，惊吓阁厌恶，激拉心伫加利利海东南边约60公里的所在，所以伫群敢若无啥可能走落加利利海。之后60年代尾期有犹太战争，嘛是马可福音的作者开始写作的年代，迄时吉拉森是革命军的起源地，罗马皇帝Vespasian派兵围攻吉拉森，甲城烧掉，搁屠杀几若千人。革命军领导者 Simon Bar Giola 嘛是吉拉森出身，写神的名是列定语的名，军团第13节的动词阮其实是军事命令，伫群走落山坪的走落，嘛是军事用语。吉拉森是罗马暴力甲犹太反抗的代表。感谢大家。换啥物人要读？要来试看卖。总委遐要读无？来，我来读。马可福音的读者甲听众对这个代表会真介意，因为有讲出因的心声，望罗马的军队会当亲像迄阵猪共款，互赶入去海呢。毋过故事是在讲邪神，毋是罗马军兵。敢毋是看有的就看有，听有的就听有。要搁继续吼，外邦的邪神认出耶稣，搁甲伊拜，因搁掠准家己会使平安无事。今仔日的读者可能会忽略受医治的欢喜。去烦恼猪的主人的损失，这甲耶稣的优先顺序无共。吉拉森人请耶稣离开，
那是因为伊甲所有的猪拢杀死，佫较是因惊耶稣展现出来的气力。要换别人读无？好，换别人，啥物人自愿，你试看觅。好，无我来试哈。对邪神手中得到头棒的人，想要跟对耶稣，毋过耶稣命令伊去伊的亲人遐宣扬耶稣为伊所做的事。马可福音伫起头就用上帝的囝甲 Pax。女神的名，请大家请读第一篇的囝，或者是Pax 的囝就对了哈。互相对照，罗马皇帝对照耶稣基督，这敢是咧讲一个人格啊，按两面啊，一面是这个一面是 Pax 的囝吼，我读了较早，捌读着，即摆读了袂记啊吼。互相对照，罗马皇帝 vs 耶稣基督头前的迄个神明的囝，用刀剑互人惊吓，甚至取笑。至悬的上帝的囝耶稣，用伊极大的气力，互人对亲像死人的创伤中间重新搁活起来。伊毋免转去墓地，活的人有耶稣的气力，互伊会当徛起伫活人的地。耶稣的气力，伊伫暴力，伊伫啥物款？伊伫你写了毋对，伊伫暴力造成的伤痕。OK， 伊伫暴力造成的伤痕，伫两种气力面前，激励心人要求耶稣离开，互耶稣医好的迄个人领受耶稣的命令。帝国的压迫无搁伫伊身上典位，福音就是安尼。好，我到遮。但是更是1960年代的政治受难者，白色恐怖的伤害毋捌伫伊人生中消失。伊因为政治犯的身份，互中兴大学退学，头家毋敢请，就定定换头路，亲情拢疏远，老母精神失常，伊捌想要自杀，总是伊看到日头的水，回头去台北拍拼，伊嘛捌想要报复遐个甲伊凌迟的人，总是伊想到伊捌甲同齐家的朋友约束，外地出去的人就甲这个故事讲互人知，所以伊甲苦痛的一生化作人权催杀的见证。伊出册后人的春天，纪念较无人知影的受害者。但是结讲伫监狱，伫我生不如死的时，我因为听到上帝的声讲。你身上的苦难是我请你的记号，互我有信心搁活落去。但是个故事毋但家己讲，搁有侪人煞接讲。听即个好消息，事实甲暴力嘛袂当切断基督的痛，性命在伊哪里春天。好，这是这篇有一个讨论。请读以下的经文以及单身结果的话，
分享你对基督性命溃烂的想法。马可5章1节，迄个互耶稣医好的人，伫地下抱你抱用耶稣所甲伊行的大事，众人拢奇怪。但新约伫年老的时讲，我不时咧行路，我定定咧吟圣诗，我想到死亡，我想到风怪，风怪是一款假理，死亡是完全受假理。我忽然间会唱，迄时灵魂离开身躯，就会见到听我的主，无搁烦恼，无搁伤悲，永远享受天国福气。我不时会唱讲，迄时灵魂离开身躯，我会对遐唱起。所以有当时啊，行路的中间，较无人的时，我会唱这祈祷的诗，即时极好。好，遮有一个祈祷，主啊，阮有得罪你，阮有得罪厝边，求你赦免阮个人、社会甲国家的歹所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祈祷阿们。行动方案，招团契甲全家大细访问国家人权库务馆，认捌白色恐怖的历史。第二，伫人权纪念碑顶面找看觅，敢有熟悉的人的名，你敢知影因的故事？第三，甲团契亲人朋友讨论信仰以及人权教育，这就是这本手册大概编写的方式。啊，经文甲咱的生活真有关系，因为新约的经文是伫白色恐怖的时代来完成的，伫罗马白色恐怖伫戒严的时完成的。啊，咱台湾人读起来非常的深刻，嘛真知影内底咧讲啥。人讲狗气猪来，啊，罗马人就亲像猪爱互赶走共款，这以色列人的经验。所以我分享到这，毋知影大家听完这个故事，啊，有啥物款的感想？我想要问润婷，你做这人权做多久啊？歹势，我即马咧刷卡，咧踏车着。我去打电话。好，多谢。啊，我去要。好，我来分享一个啦哈。我讲这篇文章哈，解经的方式，真令人趣味啦哈。啊，我若了解无毋对，吉拉心可能是一个犹太人啊，含外邦人做伙住的所在啊。啊，犹太人本身无食猪肉，嘛因为饲猪。啊，毋过歹势，我可能人去啊，就是讲有一个人，有一个即个犯鬼的人吼，啊，伊互鬼迄个鬼甲附身吼，啊，伊讲有甲迄个鬼赶出来，敢是安尼吼？啊，我是感觉讲伊安尼用即个方式啊来讨论耶稣迄个时代吼。就是讲因被殖民啊，含即个罗马政府遐个关系，啊，咱嘛会当去甲伊想讲，其实伊遮个鬼吼，拢是迄个外来的遮压迫啊，互伊安尼甲伊捆绑吼，啊，耶稣去安尼甲伊抛放啊，互伊会当成做一个自由的人啦吼。对，我分享到遮，看论坛。准备好啊未？啊，是有其他的人对这个经文有啥物款的疑问？我讲我互鬼附身，甲我附身的鬼叫做盖阳，安尼这是啥物意思？啊，是讲甲我附身的鬼叫做警备总部，是鬼大团的？别当牧师，我介先去甲两篇文章去甲用了到了下去，敢是佫有另外一篇是迄个甲猪赶落去山坪，还是拢是共这篇内面？我应该是，嘛是共这篇内面。对啊。哦，对，安尼就较 make sense， 安尼就较 make sense。因为迄个以色列人是
甲罗马人讲伊是猪嘛，吼。嗯。好，请讲。清顿兄，我我有一个迄个直接的迄落吼，诶看法啦，这读了吼，我是感觉讲有诶吼，即段圣经内底咧讲好安尼遐济只猪几千只，换一条人命，哦，这若经这迄落话啦，真正足无法度安尼接受诶。直接凸现出吼，我感觉凸现出讲人甲动物诶无共款，就是安尼啊。你讲真正就是一个人诶命，伫耶稣诶眼光内底，比动物几千只诶猪也搁较价值啦，也搁较。所以基督教诶迄个原始，迄个原始诶一个吼 point 吼，人就是上帝所创造诶。伊甲动物无共，动物无互上帝授权。人是甲动物是足，会使讲伫即段经文，互我囡仔较怎啊，我就感觉来到美国讲人权，人就是有迄个基本的迄个人权，迄甲动物无共款的所在啊。所以有当时我若伫咧散步，好啊，有诶牵狗仔吼，好狗仔笑命命，哪像笑安尼笑甲像人安尼，佫狗仔出外着佫寄，有诶狗仔互体如啥货，你袂当甲逐工。我一摆伫行路诶时吼，踢一只狗仔，因为伊狗要甲我冲过来啊，我甲踢着我叽叫吼，好，迄个主人吼，甲替我算数啦。我是感觉讲，像即种诶吼，伫普通诶即个观念，我感觉即段圣经对我来讲有即个真明显诶即种启示啊咧。我讲到遮，多谢。拄啊，清顿兄讲诶是现代人才有诶烦恼，英国诶人烦恼诶是损失，动物是代表经济力，还是讲代表价值？拄则讲诶迄个单身家，伊因为政治犯诶身份，所以无人敢请，人甲伊请诶头家工厂拢会受到真大诶损失，所以叫伊离开。即个互贵妇办互贵妇姓诶人，嘛无法度去找着适当诶所在，因为伊诶亲人甲本来伊住诶所在迄地块人，拢叫伊紧走，无紧闭总部来，我才找麻烦，会造成我真大诶损失。无人想要来讲即个故事，还是有啥物款诶想法无？台文新眼讲诶读经是为咱即摆诶处境甲经文诶对话来产生诶，所以欢迎大家拢来投稿来写稿。你读经文诶时阵，圣神会甲你启示，写出想象袂到诶物件。因为来参加人我拢无熟悉，所以毋知要安怎点名才对。好，安尼我就分享到遮，多谢大家。多谢无你停止分享吼，我即摆我来分享我另外一篇哈。后来我先来读啦吼，即篇是阮2-3礼拜前吼有读过啦吼。几工前伫面册顶头看到即个王宗尧院长吼，伊伫遐咧讲，伊是新教即边较无咧庆祝圣诞节啦吼，除了迄个罗德马丁以外，遮个简尼文遮拢无主张爱庆祝圣诞节，顶多是即个较天主教诶即边较有啦吼。所以伫遐我小可甲解一下安尼吼，小可甲我本来诶文章
小可甲解释安尼啦吼。我先来读啦吼。顶礼拜伫8月2圣经读册会嘛有关庆祝圣诞节的讨论。赞成的人讲迄是传福音的好机会，反对的人讲迄圣诞节已经商业化，失去神得找人的意义，而且节庆的美感拢是欧美文化。来第二节有人要读无？我这拢有写字啦吼，看人要来读2、3节。我请毕道牧师来读第2和第3啦吼。神咧找人即款道理，伫各种文化有无共的故事。3、台湾文化内面，文学台湾文学内面所描写的是咧找人的故事，甲圣什么？啊，圣约翰福音所圣起经约翰福音。好来，请准下。有人要读无？我你继续读啦，吼，你是继续读。长篇小说《乡土宝记》内面有讲到一个阿婆，特别关心遐个人毋得的，毋甜的，毋得的，毋甜的哈，毋甜的。毋甘因失去完全，就叫因查某囝对往来云顶落山去找叛逆的影术。人讲迄阿婆是传说中的往来之神。OK，佮继续好无？伊荷鲁莫萨迄座南北的中央山尾有一个关山，真正出名，叫做玉山。山尖拄天，有时大雾，有时落雨，有时出日，也有时落雪透风。景致变化，非常雍庄美丽。不一个，听讲有一个秘密，为遐搁再去落无，为遐再去哩无偌远，有一个所在无人所到，真少人知，干那带一个阿婆，专门捡咱讨角无爱的旧红仔。整理好势，放伫橱仔内，摆咧看水。听讲已经真久啊。继续。啦，迄日后窟溪遐捡着一身围仔做的红仔，细细身躯躯，色彩也真青水。可惜面已经讲破几落地，脚也断一截，身躯愈破，身躯愈破几落位。阿婆细字甲红仔一块一块黏好倒起来，佫是一个少年的查某人。水水踩伫橱仔内，斟酌看，红仔下底有转一位文甲一字两个 X， 就是伊的名。才注意到迄红仔正面手骨欠一半红石，珠仔的手环毋知怎样判去，着急叫伊查某囝去找。好，继续吼。约翰福音3章16节有类似的所在，上帝遮尔疼世间，甚至想使独生囝，
互所有信伊诶人袂沉沦，反倒会得到永远诶活命。即两个故事拢是伫讲神甲人诶关系。但雷即段小说要找诶对象是叛逆、红石、手权诶囡仔、囝儿孙。约翰福音讲诶是上帝要救所有信伊诶人，但为故事内面神诶疼较成老母诶疼，约翰福音讲诶较成老爸诶疼。两个故事拢讲神疼世间人，毋甘因沉沦，特别是遐个有气格、有欠点诶，因倒落来世间挽回离开因诶人。台湾人第一位哥伦比亚大学教育哲学博士林茂生是出名诶书法家。留美期间受 Riverside Church 邀请写上帝是爱，刻伫因教会诶彩色玻璃，表示上帝诶疼无分种族国界。英国传教士米干部来台湾，伫中华庄卡诶青仔卡讲了传道，话讲上帝盼见囝，提醒咱人是上帝照伊诶形象创造诶，可惜受引诱，才着互人会当分别是非。毋过上帝有命令，袂使食诶善恶果。总是道无形影，人看袂着，摸袂着，闻袂着。若无用人做模范，用人听有诶言语来传，人无法度了解。好加在上帝疼世间，道成肉体，互人会对人子耶稣学习道理。道嘛感动伊诶信徒苏格兰传教士马雅各巴克勒来到台湾，活伫咱台湾文化中间，正做台湾人学台湾话，带上帝是疼诶好消息互台湾人。约翰福音1:1创世以前就道甲上帝同在，道是上帝。道伫台湾话是话语诶意思。上帝诶话就是上帝诶旨意，天文地理、物理、生理等自然律，照上帝诶旨意伫运作，永远袂改变。道嘛有道路、方法诶意思。上帝赏赐人有自由意志来选择要行诶路、做代志诶方法。咱人生软弱，常常照家己诶欲望做人。明知袂使行诶歹，颠倒去行；明知爱做诶好，煞颠倒无去做。人生诶软弱，互咱离开上帝。人性诶软弱，互咱离开上帝，失去永远诶活命。总是上帝是疼，伊了解咱诶软弱，会互咱重新做人诶机会。上帝疼世间，伊疼世间人。创世以前就存在诶道来到世间，互信伊诶人袂沉沦，反倒得到永远诶活命。在俗语讲，汉子毋惊落土烂，只求机巧代代传。落土死诶汉子会开花继续生活，这款精神就是永远诶活命。好，好，多谢，到这。我来看，毋知有啥物人要回应无？这是啥物人写诶文章哈？这我写诶啦。哦，厉害！啊，甲你拍破啊！
无啊，歹势，我家己去读一遍，我感觉讲哇，遐写甲安尼足假死，诶，这真拢好。爱个修几啊遍，嘿。哦，真好真好，我头仔就是咧讲，我有这段足长诶，我完了，我今仔日才读着啦。哦，哦，你有读过？OK。是。若是无人，敢有人要对即篇文章来回应吼？啊，若无，咱即马就会使讲对今仔日所有诶咱讲着诶遮有要发表意见诶，包括全面台语圣经遮拄则郑校长咧分享诶有啥物款意见拢会当即时来讲安尼。我头仔哦，是咧，别请讲。青春兄，你请讲啊。哦，安尼，因为我头仔毋知啥物人有要讲，我先好讲啦。我讲好，迄个梅家梅吼，梅家梅迄中华基督教，伊中华，因我嘛中华人啦。阮中华人遐都有已经知影即个故事，这毋是故事哦，毋是，这是真诶代志。迄个梅家梅吼，伫咱医生搁较改成搁比咱医生较早是较晚，我毋袂记哩。但是就是梅家梅。伊拢伫彰化市啊，陆续，伊到倒位吼，听讲伊就举一个钉啦，举一个，日时举一支钉吼，若像较早迄个，我会记哩，倒一个地下街吼，苏格拉底啊是啥吼？是毋是我毋知影，你若知影啦。举一个钉日时吼，就讲真正迄是民间的传说讲出来也是真诶故事拢。上帝芳景囝，上帝芳起囝，上帝安尼倒厝，伊外国人呢，人安尼听到迄种上帝芳景囝，就大家好奇，就安尼一直挖来，挖几10岁来吼，伊开始就传福音啊。彰化县的真济基督徒吼，就是因为安尼得到福音啦。我的阿嬷吼嘛是。我听伊讲我是去彰化基督教病院遐才得到道理的安尼，所以这是一个真事实的。所以你写这篇文章，我感觉真趣味。好，多谢。你迄个若是照迄个汉文读起来，伊是梅干木嘛吼？你拄仔讲梅干木是毋是？你照你的语感，你是讲梅干木？毋知影啦，因为我看教会公布拢甲写做梅嘛，梅花的梅鉴别鉴木就是木风，迄木迄是木安尼啦。迄伊呢毋但是尾头到尾都翻着拢安尼翻安尼啦，翻做梅干木。我讲梅木树安尼嘛，是安尼。所以含即个男医生配合。迄算下拍呢，因为我听讲是一个同事安尼下配合，男医生可能伫内底做医生，梅干木伊毋是伊是牧师的款，伊拢定定出去到彰化县各所在我真偏僻的所在伊嘛去啦。听讲是安尼。听讲彰化遐大部分的教会拢已经设立的款。是，所以人较毋知影即个梅干木，即个牧师拢讲老男医生较济，其实梅干木伫彰化伊的开拓足济啦，安尼。伊教会公布拢写梅干木啦。梅干木。梅干可能干木可能甘参伊是甘的款啦，干木。哦。我讲到咱时间若无早吼，咱差不多搁几分钟啊啦吼，搁5分钟，看有人把机会要分享无？咱今仔有新朋友，一个叫做洪宗伟，你敢要来同阮熟悉一下？歹势，即个我是总委啦，迄个
牧师应该是捌话啦，啊，嘿，是安尼，啊，因为我歹势第一遍吼歹势，我来参加一个安尼。其实进前我有时我会看YouTube 诶，用长遐诶 YouTube 迄世界文化论坛，我拢参加迄个 YouTube 咧听，我拢真感动诶。啊，目前吼，我是伫清大迄个台文系咧读迄个40学分班啊，台语专长教师诶40学分班，后热开始进修啦，爱读2档，我即摆还搁伫台东高中教册，我是教英文，是安尼，哦，你按台东去再到成大安尼啊？为台东，就逐礼拜差不多逐礼拜，因为即礼拜是明仔是爱考试线顶考试啦，所以明仔线顶考试线顶上课，所以讲今仔日留伫台东遮，嘛是加减准备明仔考试安尼啊。哦，你真甘心咧！我台东到台南坐车要坐足久，敢是？即摆有较紧啊啦，有较紧啦，哦，是啊，你嘛是真有心啦吼！你即摆本地就伫台东遐咧教英文嘛吼？是，你我那个你讲即个台文学分这是啥物款？这是就是第二专长2档了后，会用摕到迄个合格台语合格教师证安尼啦，所以维文老师是鼓励讲，我本来是打算计划讲吼，明年退休维文老师是甲我建议讲，等下摕到教师证才去讲啦，安尼我嘛听维文老师的建议安尼，是安尼。恁迄个学兼教授伫台东大学遐无开课？我嘛熟悉，有啥嘛有做一寡合作，好。你讲会当讲台东大学开学分成大嘛会当认定安尼吼，安尼就足个，会当几个当转吼，安尼就。成大遐资源较济啦，金华老师嘛是拢阮看家足济，认定了。我捌问过，进前2档前捌问过认定一寡问题啦。那是足久哦，咱请嘉宾有迄个时阵，是拍字的问题。对。多谢。因为我嘛是有迄个心吼，要含大家做伙为着台湾国来拍拼啦。因为我感觉讲去读成大会用足用有系统吼来咱白话字吼，即个系统迄个文化安尼做伙来拍拼安尼啦。甘心。要欢迎。多谢。多谢。伦婷，你甲讲几句话？哦，歹势，因为我拄则我拄则咧搬车刷卡，所以可能毋是逐拍拢听甲较真重。毋过我有听到拄则准又长了，即摆敢若先无伫即个房间。毋过我想要补充，虽然我家己的名册定拢是写无连字的，毋过就是我感觉。其实，若是讲，因为上时我妈妈嘛有咧骗，比如讲，像进前，等一届咧个分享我妈妈读册会，也是，就是阮私底下有咧做编辑，文章，但我家己嘛是咧写文章，家己编辑的一寡工课，我嘛是会感觉，就是伊在台湾还未见过进前，我嘛是会感觉咱伫白话字用字顶头应该是爱保守，迄个保守就是用传统再来的较好，所以我有影感觉，若是我是要骗互囡仔教材啊，是啥物物件，我嘛是感觉有，就是用再来的系统较好，就亲像咱我妈妈即摆咧做迄个起因的软体，我嘛是，就是包括练字是安怎练，就是
因为即马足侪现，阮嘛拢观察到6、7、0年代了后，较侪迄款几大个海粉，就是3、4个海粉以上诶。毋过其实伫较传统诶白话字文献是无诶，所以其实我嘛是感觉爱有白话字，白话字爱就是台湾建国进程上好，就是用再来有连字符诶较好势啊，对迄个连字诶规则，咱嘛是爱去翻头读咱诶文献，特别是啊袂互中医影响遐尼侪诶时代。就是咱连字的规则是啥，铁架内底找出来，啊，迄当然文献会用看，啊有够多，才有法度归纳出，就是咱再来的规则是啥。其实一定是有迄个规则的，啊，若是讲，就是有要连字，无要连字，也是，就是未来，什么，像足多人就是咧主张白话字有啥物欠点，啥物的，毋过，我就感觉在世界上本来每一个文字系统拢一定有伊的欠点，所以就是若是要更新，若是啥，迄就亲像。像韩语啊，就是韩文，伊嘛是，爱对国家政府的系统，就是再来去改良改善，还是像西班牙语，就是即款的嘛是伫18世纪的阵，某一个国王，就是专决定要改善的，就是我感觉迄是文字系统要怎改善，我感觉是有国家系统了后再来做的问题。啊，有影在台湾建国进程，其实我家己个人私底下，我介意写无连符的是因为我已经较惯势，就是一寡体字假死的问题。毋过有影我嘛是感觉若是要互囡仔读还是啥，其实我感觉咱用较保守甲再来传统的立场较好势。但是目前我妈妈的读册会甲偏执度，其实是即个立场，甲大家分享。你敢有去试迄个 Cloudy AI？啊袂呢。我惊一条啦！你即马吼，你咧编教材遐吼，我相信你若用迄 AI 吼，会省足侪时间。是，有阮有人咧是。伊即马你会当直接用白话字虾米开讲啊？是，吼，啊，所以我即马是咧烦恼讲吼，你若是常常你甲迄个海粉甲摕掉吼，啊，迄 AI 会变做安那？我无去试，毋知影啦吼。当然也是会当，安尼嘛是袂歹，但是我是咧怀疑啦，我是咧小可咧犹豫吼。讲你若海粉，你规个拢来无用海粉的吼，啊，迄 AI 即摆就拄啊打咧起步尔，啊，伊敢会随会晓甲你回答吼？是，有影就是讲迄个，即摆有听，我是还袂去甲试，啊，毋过我是听迄个7暗月吼，迄个面册朋友，伊即摆讲会当用讲的呢。所以你到尾就是讲你 AI 有可能会当你 AI 含 AI 讲话，迄有可能啊。但是对完全袂晓的囡仔来讲吼，伊无可能用 AI 去学啦。原来是讲有影人啊，有老师爱要编教材啊，毋过是边仔咧指导啊，安尼用伫迄个情形来用 AI，我是感觉讲应该诚大的帮助啦。是。多谢两讲因为我个人嘛是对浸泡完全无认知，对，完全无海粉。到即马其实，但是阮嘛有咧讨论，若是安尼关系安尼写，但像拄则袂记，因为我拄则是听声，无一定看画面，但袂记是倒者，就是有一讲，就是有一寡就是你无连符，你就是无确定要安怎听较好势嘛，对啊，迄我感觉迄就是，对，就是最重要的问题，有影，多谢大家，我讲了。后面听你敢有啥物要补充？你无开麦克呢？你无开麦克，听无你的声，听无你的声。啊啦，你说开袂开哦？对，后面听可能有一寡技术问题迄款。安尼有别人要讲无咱就今仔日到遮结束啦，好无吼？啊，欢喜，今仔日含即个红线熟悉，请你继续来。多谢，多谢。啊嘛，多谢各当牧师啊，甲咱分享。伊还搁咧试。
大概有声啊，即有声。哎，这有声有声，OK，有声。无乌白痴，乌白痴。迄连字吼，海粉生吼，头拄啊，迄个文章吼，伊讲真对，就是有即个规则吼，咱即马毋知啊。因为即个甲海粉摕掉，即个观念，可能100年来第一有人咧，最近这几年才有人咧讲即个海粉摕掉的时阵。无，其实6、7年来都有人甲摕掉啊，就是我有去编过6、7年来进前，其实都有，甚至2、0年来都有人摕啊，就是阮有去读过去的人咧写的日记。我看迄个都趣味的。我睇迄个，有影网络咱较最近才接触到安尼吼，所以我感觉这是应该是一个有一个发展的方向啦。到尾安怎？其实即马毋知。我你睇讲迄规则吼，这规则的这个问题吼，就是有诶像睇到准用长老讲的讲伊诶名，大家读都无扭这个音嘛，大家就无这音，无人安尼读，就是所以。我感觉真歹讲啦，有时阵这个代志可能伫个不只是讲咱会晓讲台语人咧做研究，想讲要哪做以外吼，有时阵吼，可能你像教囡仔讲台语的时吼，看伊安怎讲，伊感觉会连袂连，连起来了会安怎？你感觉有迄种感觉佫正常的，袂讲咧外叫来讲的时阵吼，会迄种另外一个方向来讲，来研究讲有即个规则要安怎？找安尼即个方法啦，囡仔咧学台语的时阵，伊讲的时，敢会有即种连字安尼个连落了，对伊来讲有啥物有正常无正常是安怎迄种感觉啦。其实因为即马其实台语讲要连字足少呢，咱即马讲话，我咧哪讲话嘛是一字讲，一字讲。一开始的时候，我感觉说，甲这个海粉摕掉，我想法是干那足简单的，就是讲，甲海粉摕掉了，台语的字会当甲迄种对台语迄种感觉、迄种看法咯，按一个字安尼来看，甲变做讲会当变做一个词，就是伊个 vocabulary， 已经毋是迄个一个单字的迄个想法，而是你讲台湾。台湾这里就是台湾，台湾就台湾安尼，这个一种，反正想法无啥共款。那个毋是，佫毋是连字，毋过爱用词的想法去想的时阵，才会讲即个海粉要摕掉的时阵，会当造成讲一个讲大家当接受的状况，还是讲，毋是讲这个足好才能接受，只是讲大家会讲看到讲这有一个可能性安尼啦。我想讲这可能要个一个真长的路，是按字的观念，甲敢若讲愈来愈变成按词的观念安尼来想啦。其实我想法就安尼。好，安尼我来介绍咱后礼拜的即个节目啦哈。后礼拜咱有一个我分享看会起哩无？你看到我的分享？你看会着？看袂着吼？无哈？我来分享好啊，看一下哈。安尼有看到无？我看。我想这应该是真精彩的一个讲者啦哈。伊这是即个即马伫法国的即个林立清伊是画漫画的吼。伊画迄个伊的什物佛摩萨青春还是啥物款？伊最近改成伊嘛受邀请来美国展览伊的漫画，伊受足侪所在伫欧洲也有足侪去分享伊的漫画。毋过毋是伊要讲啦吼，伊是平平去邀请因较早伫法国熟悉的一位即个艺术家吼。伊即位艺术家叫做 Jenny 蔡建妮我看伊的册，伊的介绍伊咧书写
一本台湾美术史吼，啊，照我理解，伊应该是足台派，啊，因伫高雄有开一间即个 gallery 的一个画廊的款，啊，我是感觉讲台湾的即个新时代吼，还是讲新国家、新社会吼。要安尼有需要新一代的即个艺术家来开创安尼啦，吼，所以请大家期待啊，有时间有若共即个时间啊，共即个网络吼，做伙来听，吼，好，安尼今仔日咱就到遮，啊，感谢大家。感谢，再会，感谢，多谢。再会。